那我的主题是，这是我的主题。这三个名称是因为我先自我介绍，我是一间木皮厂，专门在做木皮厂的第二代，算第二代。那因为我认识，这三个名称是我们的历史，这是我们现在的历史，这是我们之前的历史。那我们的历史，我先告诉就是从50几年开始，从我爷爷开始出来做。那接下来我要讲下去是龙盛就知道。那我的名字我叫张哲伦，我现在在我们公司是固盛有限公司。一开始我来这里学习的时候，是因为想自己装自己家。那我来学习之后，在这1年算是1年半的时间，因为我跟金英万算是同一个批次，1年半的这时间，我开始明白了现在的室内设计要什么，在对于我的公司这边是什么，该如何与老师们配合，以及一些更新该走的理念。那我这1年来，其实我学了很多是关于我脑袋的对设计的更新想法。那我大概就是大纲，第一个开始是我们公司的历史，大概从50几年开始，那以及民国50几年、60几年可能会用的一些木皮，还有70几年可能的木皮。那第二部分我会做介绍我们木皮板，从制材、加工到整个贴出到 UV 做漆出来，整个完整的介绍。那第三个是我定的专题，那我会定木力管，是因为现在我们公司是木头木皮，那因为我们公司也没有我们自己的展示空间，什么都没有。那我希望未来5至10年内，我希望我们自己真的做一个属于我们公司自己的展示。那这是，那我现在就开始。我们公司在民国50几年的时候是从嘉义县北上，那时候有我们祖父张婶，还有我们的亲戚一起合资创立荣荣木业。那在民国61年的时候，由我二伯父创立桃园的荣荣木业，到至今。那这2张木皮是第一个，这是台湾快木。台湾快木在民国50年到70年之间，50几、60几，台湾的木头，台湾快木、台湾柚木，还有台湾的乌心石，及现在常常被砍伐的台湾的樟木，都是那时候主要的用途的木头。那这是肖拿这一块，这2个都是我去家具工厂直接现场拍下来的。那72年的时候，我们台北荣荣那里工厂部门搬迁到新庄，那这接手的人就是我父亲，他那时候接工厂部门。那76年那时候台湾才开始有热压板的出现。那这3张图呢，年代蛮久远的，这是我们那时候70几年的工厂的现场的照片，这在1985拍的。的工厂的机台照，这台就是我们那个过胶的胶轮机。那接下来下面这一张人物不重要，这一张重点是美耐板，这一片美耐板。美耐板在民国70年代的时候出现，那时候我们就已经在美耐板有在贴在木夹板、木芯板上面，那时候就已经在代工在贴了。那这一张重点在这里。为什么会放这一张的重点？是因为民国70年代到80年代这段时间是我们台湾选举最疯狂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有在贴这些，这也算是一个历史啦，这整个算是台湾50几到60几的一小部分的历史。那我会放这5张图，这5张木皮呢，是因为黑檀。在民国7年代的时候才从国外进口进来的，花梨也是快木，越南快木、樱桃跟红橡。那时候的木头是这些，因为会用这些取代，是因为70年代初期、60年代末期，台湾禁止砍伐任何的我们的原木，
我们台湾原木已经禁止砍伐，就开始全部由国外进口进来。那因为红橡这段时间流行，是因为其实我们那时候台湾外销最好，家具外销是一个很好的阶段。樱桃也是，那时候流行这几个，以及花梨，花梨主要那时候是用在做神明桌、红木。那民国84年的时候，我们公司就迁到五股，改名叫荣盛。84年迁到五股的时候改名荣盛，我们那时候从合资变成三间独立分，各自分出来独立制作。那84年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有做防火板，可是那时候因为防火概念，我们民国80年代到90年代这一段时间，我们台湾的社会对防火板概念其实对公共空间防火是没有概念的，所以那时候没有推行成功。那86年我们改为固生，后来88年我们从五股搬迁到桃园市的龟山区，就现在现址桃园市龟山区。那这3个木头是天然白橡、枫木跟白山麻。这3个木头在那80年代的时候风靡，也算是卖的最好，也是最有人用。其实那时候的流行白色系，白橡、枫木跟白山麻。这3个木头是那时候大概封了快5、6年，7年左右。后来80年代的末期，就是我们的布织布出现了，木皮中的布织布。在木皮布织布还没出现之前，所有的木头的修边都是用刨25条至30条的木皮下去做我们的封边条。那这是这是概念，上面是木皮，下面是一张我们的修底子。那天然铁刀樱花也是在80年代出来的。但它是属于80年代比较晚一点，像靠近90年代，快靠近90年代的时候才进口使用。那到了90初啦，我时间可能有些会有误差，但我就尽量，我知道的。90初的时候，那人造木皮出来了。那人造木皮出来，我放这3个是比较刚开始出来的大约色系。那就是因为那时候出来的时候，我们的木皮厂有一种概念，就是说人造木皮出来就是颜色不会跑花，纹路不会跑，那一直大量流行到现在，其实还很多人在用。那92年我知道是开发，就是科力他们做涂装板，那我们公司在95年才开始制作 UV 的涂装板。后来到现在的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，钢刷的木皮出现，90就是95、96、97那时候的厚木皮出来，到现在的我们这1、2年出来的比较的什么锯齿纹以及一些染色木皮。那接下来我要讲木皮板的制作过程。首先，木皮是怎么来？木皮是从原木，这是进口进来的原木，这还没任何切削，只是锯头尾而已。这是木皮，这里面我们要的就是这一整，再那种切割进去，这个才是我们要的木皮。这是我们的脚材，我们将这脚材去做下一个阶段，我们刨切。那刨切的厚度。当然，有人从15条，有人从12条开始刨到现在，有人刨到80、90，甚至100条的木皮厚度。那说的条，一条，100条是1 mm。那这里就是真的木皮。那为什么要画白色的线呢？因为这木皮一定会有瑕疵，有些瑕疵必须散布，必须切掉。那这是我们负责切木皮的机台。那接下来是板材，板材呢，我们有分夹板、木芯板跟密底板。夹板的厚度有2.7到24 mm， 密底板它的厚度有3 mm 到30 mm。
而木芯板就是现在大家常用的，它的固定尺寸叫18mm。那这是贴合，等一下我会放影片出来。这是它的过程，因为选好木皮跟板材之后，接下来就要做贴合的动作。这是胶，这是过胶，这里是贴合，旁边就是木皮，我们的木皮。它在贴合的时候呢，因为贴合有木皮有分直纹跟三纹，那贴合还有分它们的贴法。那在这贴合当中呢，我们在贴的时候也要注意木皮有没有，可能还要注意木皮有没有瑕疵没有处理掉的，以及木皮的贴合的缝隙有没有处理完。那它现在这个动作是因为这里有瑕疵，这些都是我们贴合厂需要注意的。对。那这是贴法，刚刚那个贴法就是直纹的顺花贴。那这是三纹，也是顺花贴法，只是因为它木皮是一个是直纹纹路跟三纹纹路。那现在的实木拼就大概是直纹跟三纹先混，稍微混一些的贴。自然拼优势之余也是直纹上也是三纹居多，需要去混搭。那这3张图是我们公司做的，这一张就是混人字拼，就是客人定制要混人字拼贴。那这一张也是乱贴，我们讲乱贴，由花章去一张一张大小乱贴出来的质感。那这个是我们说的方块吧，那个菱形贴。那接下来是我们木皮贴好之后，它要经过冷压。冷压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胶水，我们贴合的时候，胶水木皮它会皱褶。当它皱褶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它整平，这个动作就是整平。那它整平的时候，其实要长时间，大概要将近1天的时间。所以我们木皮板制作时间大概一片大概要4天至5天，最快大概4、5天的时间。那贴合好之后，因为天然木皮它会有一些纹理上的重叠或是修补，这里是在做修补表面。那接下来是抛光，我们这边是抛光跟热压。抛光的话，这是在人造木皮，它这还没有磨的时候，没有，因为我是直接前面拍，后来下一片，同一片我再到那个角度去，我再把它结合，因为不然我时间会手机会晃动。所以这样大概是几秒？几秒哦，大概5、6秒就出来了，因为只是表面抛光一下。那这是热压，就是我们现在说的所谓的热压板。这个热压板它是用我们的蒸汽，我们用蒸汽加热，里面是放板子。里面的温度大概将近80度至100度，那它们的压力也是大概是100，压力磅数。那出来之后，因为热压之后会把甲醛再更散发掉。下次我们校外教学可以带你工厂吗？我看老师已经去过了，看老师已经去过了。小俊老师还没去。对啊，我没去。对。哇，这板子出来大部分都是烫手。那接下来是
漆，我们因为板子做成之后就是上漆。我们的上漆是，这都是科定也是用这种 UV 塔 UV 漆，因为我们涂装板分 UV 漆，还有一种是现在的什么水性漆或是油性 PU 漆。那这是就是我说的，就是刚前面讲92年那时候科定做的 UV 漆类似，那我们95年开始做。那我现在用的这个是人造胡桃。那因为紫外线，UV 漆是属于固化漆。它的表面，等一下我没有拍到那个 UV 机台的灯光，那边只有漆表面就干燥硬化，完全硬化。那水性这一边其实跟 UV 这边其实差不多，因为色泽差太多。这一片板子我有带小片过来，因为我那时候拍的时候，我染色的时候已经来不及拍我染的过程了。这是上水性的底漆，这一道是面漆。因为我们机台现在用准，未来应该会再多东西啊。那我这一年多来学习到了观念的学习，主要就是可能，就是知道大概我未来知道我们公司要走的方向，以及我以后要做的事情，觉得这才是我1年半来最大的收获。当然我图面可能，没有说想开2、3目标话题，叫人家快就好啦。来跟我们抢生意。对嘛？这边都可以是你的那个开始募集。难怪你刚刚发名片。哇，这是我专业叫木艺馆。那因为是木头，有时候就是我们除了木头以外，木皮还有一些木制品。那我希望我未来如果真的做出我的，50-60年内真的做出我们公司的展示空间的时候，我希望除了木皮以外，可能一些艺术一些东西。因为我们现在的原木，我常常都把它当柴火烧。那这是我1楼空间，虽然我是大约规划，可是可能里面还没有什么东西，这是我希望的感觉。那我中间这里是裸空了，我希望这里是做裸空，那这里是楼梯跟那个电梯，那这是我的希望的展示架，以及那种小型展示。那这里是我的3楼，这里是我做投影区，那这里是室内休息区，这里是当作是室外休息区。那这里是厕所，那这里也是我这样做裸空的状态。那这是大约渲染出来的感觉，里面很多拉绳都是空的。这就是那个2楼展示，可能跟外面展差不多。那这里是3楼，厕所前面的地方。那都是2楼上面这里是挑高的地方。那这3个圆筒呢是。里面是厕所，天花板弄掉了。那这里是投影，这里因为放投影，那这里是玻璃，这外面放图片。那我的报告就在此结束，谢谢各位老师。感谢哲文同学啊，之类那个富生集团2代